假的？甚至看人家这个还会自己动。这它有自己动对吧？是的。检查一下有没有线。我们来检查一下，因为我们上次来，不是，等一下，我先讲。上次我们看某台，我们上次看某台有没有？然后不知道是哪一尊啊，自己动了一下。我们现在来检查一下有没有线。检查一下。哎，有线。哎，我没有作假，注意看哦。来，注意看，注意看，有线哦。来，注意看，注意看，我开白色的光。有没有看到？看你娘的鸡歪！有没有看到线？有看到吗？哇，很长很长。有啦，有线。有点是拉线连到那边去。那边钓鱼线。哇，钓鱼线这样。什么拉什么东西？你看，照一下。哇，很会呢。要多长？要多长这个线？这线要多长？哇，想骗我们？哇，走了也不把证据消灭。走了不把证据销毁，有没有看到？这就是效果啦，有没有？看到了没？那这个，这有没有？有，这个水果。不要闹了！哇，这么长！专业，把它吊上来。自己动，自己动。然后再拍那钓鱼线。自己动了。哎，带你去玩。我带你去看险。走，我们去看险快。对，这边的。各位，我们来做空情感应。小玉的男友，这主角是小玉的男友。等下，也是要架灯一下吧？还是要绿色的？绿色的。等一下，我那个线太长了，那个线很长。不对吧？我这怎么了？你们这样看得到线吗？好，这样我们来看，等一下谁会被骗到？啊，你们现在知道的人都不要讲了，然后等下看谁会去讲。太离谱，放肆！